空调怎么买不花冤枉钱？不废话，10年科技博主3分钟告诉你。今天咱们盘的都是新品，每款都可以说是物超所值。首先是注重科技品质的朋友，这2款新品空调啊要重点关注：格力 AI 节能王子 Pro 和大金 Resora 空调。格力 AI 节能王子 Pro 在节能上啊是绝对的优等生，毕竟省电就是省钱。传统空调大多用的是固态节能，在制冷效率、环境温度、电网质量等层面啊都有局限性，所以提升科技水准就是提升品质的重要手段了。格力 AI 节能王子 Pro 的 AI 动态节能啊，通过算法监测室内环境并测量冷量需求，自动匹配能耗，全年省电量再提升13.6%。加上2代格力冷酷外机，在零下35度到60度的区间内也能稳定运行，省钱还好用。而大金 Resora 空调则诠释了什么叫做科技美学，12种颜色几乎能搭配任何家装风格，极高品质的工艺水准把视觉效果拉满，同时康达效应气流和3D 立体气流技术能带来独特的舒适感受。相比传统空调千篇一律的外观，大金 Resora 非常适合现在年轻小情侣们拥有。其次是健康，好的空调除了基本功能，起码也得是半个空气净化器吧。格力星梦特别适合对睡眠健康要求高的朋友，除了双区冷暖分送科技啊，实现冷风不吹人，暖风更均匀之外，创新的华裔大导风板回风设计啊，实现了高温风复辟回流，加上56度深度清洁杀菌，实现空调6大核心部件的清洁，60立方米每小时新风啊，保证了睡眠时的空气新鲜度。还有格力智眠自动调整风向、温度、风速等，就算开着空调睡一整夜啊，起床呼吸的还是新鲜空气，神清气爽一整天。那海尔洗风机这系列则更适合刚刚搬进新家的朋友，多为聚合送风，双风道设计啊，让风损更小更稳定。关键它的除醛新风功能能有效去除新房甲醛，洗空气功能清除飘散的灰尘、细菌等污染物，提供更健康的空气环境。第3点，空调重度患者们好好听了，想要用的舒服啊，就看它俩，格力优博和格力冷静王家，一个挂机一个柜机，按需挑选。格力优博作为2匹的挂机，制冷量和制热量都相对较大，基本能满足一个客厅的控温需求。1000立方米每小时超大风量，能快速调节室内温度。想象一下啊，夏天回到家，包还没放下，家就凉快了，是什么感觉？双区冷暖分送科技啊，避免了冷热风直吹的同时，还营造了舒适的气流环境，并且它也有 AI 动态节能，同样很省电。而格力冷静王家呢，我推荐那些火炉城市的小伙伴们入手，它能在67度极端高温环境下稳定制冷，适用的环境温度范围极广，上下分布式送风，冷风自然下沉不直吹，体感更舒适。空调自清洁加上冷等离子除菌，也保证了空气是干干净净的。如果家里有老人或者孩子啊，格力冷静王家值得你好好考虑。刚刚说的6款新品空调啊，已经帮你们整理出来了，暂停截图保存。这几款新品空调的品质和舒适度都能达到高分，想入手的小伙伴们好好挑选，千万别再花冤枉钱了。